宝岛动物99乘法表，跟着节奏一起来吧！准备好了没 ？Let's go！ 1得2，2得4，2得3得6，2 4得8，2 5得10， 2 6 12， 2 7 14， 2 8 16， 2 9 18。你也学会了吗？让我们一起进入宝岛动物与怪兽的产地，一起去拯救小怪兽们吧！7是小马力，一起救救怪兽，7有加减乘除，快乐动脑就该手板。我们是宝岛动物，我是手比，我是柴丸，一起用学会的乘法、加法、减法，救救小怪兽们吧！数字魔翻出来吧！请跟柴丸与球比一起找出3个方块里面的数字，用乘法以及加法或减法，救救小怪兽们吧！我觉得答案是2乘1加7等于9。2乘2加6等于10。2乘3加5等于11。加油，加油！2乘4加4等于12。谢谢柴丸与乔比，请和我们一起来拯救小怪兽们吧！救救怪兽。2乘5加3等于13。2乘7加1等于15。2乘8加1等于17。3乘4加7等于14。19。2乘9减2等于16。你觉得呢？3乘3加5等于9。3乘3加9等于18。我觉得3乘5加5等于20。答案好像是1等于22。3乘6加3等于24。4乘5加6等于26。4乘8减4等于28。好像是这样。我想想咯，你觉得呢？好像是。加9我想想，你觉得呢？4乘6加3等于27。